大家好，我是库尔班巴州青木山头号上的人，这是我开的樟树材料店。我一边搞樟树设计，一边卖材料送货。现在去客户家，欺负良心啊！这边还做一个柜子，上差不多4米的多，可以。这个你觉得可以吗？就这样的，比一下。这个吗？这就可以。好，就这个走吧。我是个柜子。白颜色。白颜色。这个走。我从3年开始干樟树了，这是我的客户。这个房子我设计的，110平方，31厅。这个房子的颜色我选的，设计他来设计，我非常满意。我设计的房子出不出去？看见大家住着我设计的房子，我特别开心。我家里有3个孩子，大儿子今年5年级，他不爱说话，但是特别喜欢贴足球。回家去烤肉。很好吃。